俗话说夜半不梳头，晨早不说梦，半夜时分千万不要对着镜子梳头。民间传说，过了晚上12点后，就是鬼开始活动的时间，如果你在这时候梳头，那将发生可怕的事情，从而霉运缠身。事情的诡异程度超出你的认知，快艾特你的大冤种朋友一起来看，这是发生在史真香身上的真实经历。那年中考失利的他并没有放弃学业，而是选择了在贵州一所中专上学。那天是周六，大部分同学都跑去了远离学校的城区。史真香和舍友宋菊花在外面看电影，回学校时已经快12点了。快到宿舍时，宋菊花突然说要去一趟卫生间，因为女生胆子都比较小，宋菊花就让史真香等一下她。在宋菊花进了厕所后，昏暗的走廊里就只剩下了史真香一人，安静的连呼吸都好像有回音。突然一阵奇怪的声音响起，应该是从走廊尽头的值班室传来的，像是一个女孩子的笑声，但又有些不像。那声音听得让人心里发毛。史真香认识值班室的张老师，他想过去打一声招呼，可刚走到门后就看到了诡异的一幕。由于值班室没开灯，里面乌漆嘛黑的，而张老师正坐在镜子前面给自己梳头。刚刚奇怪的声音就是从他嘴里发出来的，一边梳一边发出诡异的笑声。在当地有个不成文的规定，就是晚上不能对着镜子梳头，几乎是人人都知道的事。虽然不知道是何种原因，但家里的长辈都说这样会招来不好的事情。这屋里黑漆漆的，什么也看不清，不知为何张老师灯也不开，而且他的动作极为僵硬，像是一具木偶。突然张老师好像发现了有人，慢悠悠地转过了头，用一种十分诡异的笑容盯着史真香。听说在弹幕或者评论区打出平安喜乐，英叔就会护你周全。史真香被吓得浑身发软，站在原地不知所措。好在宋菊花及时出现，他问史真香为何站在这里一动不动。面对询问，史真香想了想还是没说，倒不是有多伟大，而是免得多一个人害怕。那晚就这样平静地过去了。第二天下课后，正好遇见了张老师，史真香问他是不是最近有喜事，那么晚了还梳头打扮。没想到张老师却一脸懵逼，说自己早早就睡了，怎么可能那时候还在化妆？这让史真香很是意外，难道张老师梦游了吗？这事史真香也没放在心上，没多久就抛之脑后了。可2天后却出事了。那天放学的时候，史真香从同学口中得知张老师出车祸了。史真香怎么也没想到，那种不好的感觉竟真的应验了。同学说，因为张老师值班太晚，下班的时候可能有些着急，在走到一个十字路口的时候，不知从哪窜出来一只猫。由于太过突然，张老师下意识地进行避让，却没想到身后迎来了一辆大货车，直冲冲的就朝张老师撞了上去。这些巧合就像设计好一样，如果不是下晚班，如果不是那只猫和那辆车，好像一切都不会发生。得知消息的史真香当时人都傻了，虽然早就预料到了不好的事，但却没有阻止惨剧发生。不知是不是因为太过内疚，史真香在张老师死后的几天里请假回到了老家，但每天晚上睡觉之后，总是能在镜子里发现张老师的身影。这种情况折磨了他很久。外婆听说这事后，在村里找风水先生做了一个黄符纸包，生活才变得正常了起来。